我刚刚说吃完之后要说什么东西？我看一下你的面相，我觉得你当大胃王给我的感觉，你做别的会更好。我是小慧，今天的小慧特别的可爱，好久没绑那么可爱的发型了。前台湾两类逮丢，要去挑战一个大胃王挑战，它是在30分钟内吃掉3公斤的韩式炸鸡。现在我们在去的路上 ，Go Go！ 耶，到了，在这边玩很大元气补给站。一直以为我很会吃辣，结果我特训过后还是发现我对很辣还是不行。可是我很喜欢吃韩式炸鸡，而且等一下的挑战很佛心哦，它有4种口味，所以很多口味的变化就不怕腻了。赶快进去。你好，我有预约，就是我是小慧。对，你好，我有预约那个大胃王挑战的。好，那等一下，我等下都继续挑战。OK， 你好像比我还紧张。我很紧张。安达，祝你挑战成功。好，我一定会成功。目前有人来挑战过了吗？有。那个时候你不用说名字，有了吗？有。有人了。目前有人挑战成功过吗？没有。没有。那祝我好运。加油加油。好。那我们请店员帮我们进来解说一下大胃王挑战的规则，欢迎店员。这边店员，然后这边再进来一点。那我这边店员，那我在这边讲解一下这边的游戏规则。那游戏规则呢很简单，就是在半小时内，然后全部吃完的话，就可以获得我们奖金2500块。对对对，好，那挑战成功就加油。好，谢谢你的鼓励。好，好，那等一下我们就码表按下去，准备挑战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开始，预备备开始。我也按到。幸福。你喜欢的吃，不是，喜欢再说。好。然后我这里帮你送一下，就是我们附的气泡饮。好，这边的话是苹果的，然后这个是蓝莓。感恩，谢谢你。这个的话是荔枝。谢谢谢谢。需要帮你解到解腻这样。谢谢。喝一下，舒坦舒适舒爽，这意外很好吃的，可以塞，是新口吗？它叫什么名字？它叫干酱。你快吃完一半嘞。还不到10。我要加油了。
当面没有影片，对，感觉震撼，很震撼。你会咕噜咕噜叫吗？想吃你。管你，不好聊。你这是水瓶座。蓝莓被我喝完了，好好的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苹果跟荔枝很解腻。嗯，它气泡的感觉不会很重，只有单纯的那个果香，还不错。过十五分钟，好，加油，好，小慧都说还要开班的。哦，我看一下你的面相。那我要什么面相？怎么样？老师觉得怎么样？哎啊，看嘴巴可以张多大。待会给你摸摸他的咀嚼肌。老师，你觉得？我现在跟你说。一分钟。七分钟，没问题。好想再靠近他一点。小慧，晚点要不要跟我出去？我会准备考布雷哦。这是真的吗？我不是在做梦吧？学长约我出去耶。先睡个觉，再美美的去见他吧。小慧来啊！学长，考布雷好好吃哦。哦，
太好了。学长，还有没有烤布雷？我还想吃。怎么那么吵啊？完蛋了，睡过头了，学长等等我。会粉们有福咯，网站除了最低50%外，使用我的折扣码能再享9%优惠。没问题 ，OK 的。还有5分钟，最后一块了，这是要吃掉。哇！嘴巴还挺痛吗？耶、yeah ！还有4分20秒。好，辛苦你们了，谢谢。这3公斤的带鸡真的很好吃，这4种口味我最喜欢你们一开始跟我说的那个新口味，干酱，赞的。4种口味我最喜欢吃那个，也很高兴这次的挑战可以顺利成功，成为店内第一位挑战成功的人。谢谢。挑战成功。在挑战的过程中啊，我觉得这项挑战的难度的话，应该都是因为都是肉类，所以咀嚼的力道的话应该要很足够，所以我是鳄鱼的话不怕咬。好，那4种口味我最喜欢干酱口味，刚才也有问了一下老板，那是韩国道地的口味到这边的，就是推荐大家也可以来试试看干酱口味，我觉得很推荐。如果你是觉得说你想要挑战你的咀嚼力，我觉得你要有5公斤的食量来挑战的话，会比较会成功，对，会比较适合。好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大家拜拜。我们以后要不要准备体重？不行，就之前先称重。因为那时候有问和田大志，他就说他吃之前你会量一次体重，吃之后也会量一次体重。好，以后再说。那我刚刚说那个吃完之后要说什么东西？面相，你要讲他面相。对对，我要讲他面相。老谭，我看看你的面相，我觉得你当大胃王，你比较勾引，给我的感觉你做别的会更好。我实话实说，好了，今天就先这样了，不太过分了。